火星孙在哪里的？在太阳的阳。其实在你的讲义上面也可以看到我的电子邮件，我的 LINE ID， 我的 WeChat ID， 都欢迎大家来跟我去做联系。我希望在20多年的专业电脑技能，然后也有了30几张的国内国际的电脑证照，无非是希望说把电脑的应用能够去做一些推广。我接下来我想要介绍的是无他相机。这个无他相机它真的拍起照片非常非常的漂亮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看这个无他相机。如果你没有无他相机的话，那么你就直接去 APP 这边下载，请到 Play 商店，请到 Play 商店或者是 APP Store 来去下载，在这个地方请输入无他相机。对，就是它，无他相机。好，来，请打开无他相机。打开无他相机哦，最常做的一件事一定是自拍。可是我要先请你们动手做一件事，如何关掉那个自拍的浮水印？无他相机四个字的浮水印，因为这件事情应该是我们很在意的，我们会不希望说我们的影像呢左下角出现无他相机四个字。为什么？你们可以知道原因吗？因为无他相机真的把我们的脸啊做过真的是很多很多的修饰啊，根本就不用化妆都可以拍出那个另外一番风味的素颜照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首先先点这个设定，设定这边针对那个自拍设定吧，有一个叫做水印，把它关掉，回到上页。好，水印设定把它关掉。好，我现在先拍一下自拍。那你拍完一张照片，它就自动放到相簿里面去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去看一下拍完的照片在相簿里面，然后他说相片已经保存到相簿里了。接下来我去我的相簿里面，你有没有发现这个左下角就没有那个无他相机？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。可是我现在要讲的第一个，你一定要会把那个无他相机这四个字关掉。那我们接下来请到无他相机里面，无他相机你拍好照当然可以做去背，这我想没问题。那我现在想要跟你们介绍那个贴图，也就是说来玩一下那个现在新型的就是照片术。好，点选贴图，贴图这边有非常多种，有 3D， 有妆容，有滤镜，有最喜欢跟最热，你可以点选最热，随便点选任何一个，或者是点第二个，稍微等一下他就去把那个套件套上来。再来是动态的，那我看一看最新里面，现在好像都是大学毕业，这就是最新，还有戴一副眼镜。好，有增加，后面有增加一大堆那个闪烁。反正我只是要强调讲一件事情，就是说他有做很多相片的一些另类的一个设计，就请你们可以自己再去玩这些影像。假设你本来没有戴眼镜的，然后他这边他就会自动帮你侦测戴上眼镜，本来没有帽子嘛，对不对？因为现在是毕业季，所以呢那就帮你戴学士帽。如果说你喜欢这样子一张照片的话，你就直接拍照，直接拍照就点这个，点这个绿色的按钮。例如说现在点下去，好，这样就拍好了一张照片。我重点也不是要告诉你们说这个叫贴纸，我只是要跟你们分享一下，就是说当这个图片呢它可以去玩一些动态的设计，其实这还蛮不错的，让你可以打发时间。我们先课程暂时在这边告一个段落，先休息一下。